今年11月最简单的投票方式就是在家中使用透过邮件寄给你的选票，而避免暴露于 COVID 新冠肺炎威胁的最安全投票方法也是在家中使用透过邮件寄给你的选票。你甚至可以选择如何交回你的选票，在安全的投递箱，在投票中心，或经由邮寄。投票从未如此简单、安全及有保障。了解更多资讯，请造访 ocvote.com。